这大冬天的，大家可能会好奇，它们泡在海水里面干什么呢？这个其实也是渔村的谋生方式之一。今天我改变策略了，我不想捡秋海红了，我要去摸生蚝。你看，好多人在这摸。这是我们八姑，你看她摸了多少？唔濃嗎，寶寶？八姑摸了不少啊。呢個冇夠牛嘅肉。哎呦，挺冷的。摸到了一个。今天这边好多人呢。是啊，肯定有货。这个小小个。我们来八姑这里摸，看能不能捡到肉。啊，有一个、啊。还真的给你捡到了。寶寶，你幾單錢二啊？係啊，嗯，南京環境好，反正還錢二啊。嗰陣我難件二太子嘅啦，山頂貴嘅。我冇不兩件奶對裝揀嚟。係啊，咁都不揀嘅。嗯，这个是好不容易摸一个。又有一个。现在天冷了，不知道生蚝会不会好吃一点？有可能。你看人家都在卖生蚝了。哦，这个大吧？是吗？有条鱼，有条鱼。哦，哎，这个是。感觉你比较喜欢摸生蚝呢，哎，摸生蚝好玩啊。但是有点冷啊。再来一个。哎，这个也是连续上过。哎，有一个。这个看着像个壳一样啊。真是的。摸到一个青口。啊，这个大。哦哟。这两个都是。哎，这个，这个大，我马上就要暴富了。你找到感觉来了。随随便便抓就是一个，还有一个石头。石头也要说，石头就免了吧。还有个小朋友在岸边捡小生蚝呢。青口。走开，我摸了好多，摸了3、4个。对。之后呢，每个月的都那天八姑来摸，撬肉去都卖100多块。那还蛮多了哈。这也有一个。喂，这个可以哦。我摸到了一个螃蟹，不夹我，不知道什么蟹来了。哎，我好像摸到它了。这个东西在夹我。天，面包蟹啊！我非得拿回去煮了它。夹我。哎，这个是2个。双胞胎。水深了，回家喽。回家。摸那个演员。是吧？就这么多可以了。我摸不给几个大的，我们回家。我摸不到大的，我捡八姑几个大的就行了。跌，没有。跌，没有，我们领走。今年还是我的。
这洗的好干净哦。那是。弟弟准备吃生蚝喽。红薯可以吗？这几个熟的，我先撬开看一下。哇，这个好大个，老婆大呀。你给我扎太多了，你是不是故意扎那么多呢？哦，这个也漂亮哦。可以。赚到了，赚到了！今天去1个小时而已哦。是啊。这么多都吃不完咋办？吃不完打包。弟弟他不爱吃生蚝，他在旁边吃红薯呢。我是专门吃红薯的小人。我吃这个不怎么熟的。这个很亮哦。嗯。亮波。嗯，你看这个，我自己沾，不要你沾。现在的真的比前阵子好吃太多了。好吃。我的纸飞机呀飞呀飞，飞到了路旁边，带我去看落日晚霞，又看我的田园。我的纸飞机呀飞呀飞，飞到了我的童年。那时的母亲还没长出白发，人群中如此耀眼。飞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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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带你我去看